大家好，我是小胖，一个在老挝创业的四川小伙。今天来给我那个铺面添加一个家电，开着我这个6万块买的二手车过来，也可以说我是浙江老乡。现在来给我那个800块租的铺面买个冰箱，带阿曼来买个冰箱，你自己选啊。这个怎么样，阿曼？可以。老板，这个便宜点，老板。对了400万整数啊！买不到。上次空调都没怎么讲价，你这个讲点价嘛？交个朋友，400万交个朋友。这个2克式的，下面这个是冷藏，上面有2个冷冻的，里面这个经过我1轮的讨价还价，430万拿下。现在已经拿下了，到时候那老铁过来玩，我来店里随时就能冰点水喝了。430万老挝币，折合人民币就差不多1200块。待会儿让老板给我送过去。他2个现在来买点饭吃，老挝的这种快餐。这还是什么豆腐看不懂，买点鱼子吧。那什么汤看不懂，这还是鱼子、排骨，还有这些烤的。反正装了好大一包，我又买了一个这个烤罗非鱼，15块。我们人才到，他这个冰箱就送过来了。这个把手还要装的呀，我都以为是好的嘞。冰箱已经是买好了，等会儿去超市去买点饮料什么的，就冻在里面了。谁来了，饮料敞开喝，随便拿，敞开喝啊。这就是他们老挝人的伙食。除了这个鱼啊，这个鱼我买了。这个鱼子，还有这个加上这一碗肉，还有这个，差不多40块。老挝的消费水平就这个样子啊。炸的五花肉，味道可以。这糯米饭有点难搞，随便搞几坨就吃饱了。你在喊什么？啊？是吃饱了，过来买几箱水，然后冻在冰箱里面，到时候是吧，方便自己喝。老铁那些过来了，敞开喝，不开玩笑啊！老挝饮料先扛一下啊，毕竟也是浙江老乡开的超市。虽然我不喝饮料，但是到时候那些老铁来了，难免有那种喜欢喝饮料的老铁，扛一下先冻着。搞2箱小的，再搞1箱大的吧。可乐搞一打，虽然我不喜欢喝，但是到时候难免有老铁喜欢喝嘞，是不是？一车子啊，300块。满满一车，300块的饮料，满满一冰箱，可乐、饮料什么都有，还有水、牛奶什么的。我这个800块租的这个门面啊，生意其他那些就先不做了，就是老铁那些过来了，下午老挝这边很热，没啥事，喝咖啡，喝茶，喝点饮料，吹牛。是不是？相当于开什么按摩店呐，搞什么烧烤呀？我想一下，先稳着再说。以后有那种烤羊肉串烤得好的老铁，要是过来了要开店的话，那个是可以一起搞一下的。我自己我就不搞，到时候我来后面做一个那个展示柜。我有朋友也是开木头厂的，我就摆点什么老挝咖啡啊、老挝茶叶啊这边的特产摆在那里。那老铁玩几天要回国了。觉得这东西可以带2包，一包我赚个10块8块的，1个月能搞个房租就好，搞不到也无所谓，反正我这个房租也等于是我那个长期房退了，然后那个长期房的房租，那个也是1000，这个家里面那个房间才1000，这个外面2个门面才800，不慌啊，一点都不慌。